弥陀佛，阿弥陀佛。为他的同修，大家吉祥，阿弥陀佛。我们上一次课程跟大家一起学习师长的教诲，学到这一句生灌顶阶，受菩提记，为教菩萨作阿舍离，常习相应无边诸行，成熟菩萨无边善根。无量诸佛咸共护念，这个都属于密法的部分，所以这个法门密教显说，那就像升灌顶阶呀。那这个师长跟我们指导把《无量寿经》念一遍就是诸佛如来给我们加持现在这个时代我们说万法因缘所生呢，这一句话呢，就包含一切的境界了。我们的身是因缘所生，我们的心是因缘所生。我们所遇到的一切人事，都是因缘所生的。所以佛经语生呢，你看一句佛法，万法因缘生，其深无底其广无边呢。真正懂因缘所生。那我们看一切境界就越看越清楚，越看越客观了。越能自知，越能知人呢。因为自己跟他人也都是因缘所生的。比方说，我们很可能因为一个人很生气，那气在哪？气在着相了，执着在他骂我们的那一句，甚至于他那个表情，其实那个表情呢，当体皆空那都不知道是3年前的事了，在哪儿了不可得了，可是你看那个表情在我们的脑海里，甚至在梦里还出现过很多次那不是自讨苦吃吗？可是我们假如不着这个相了解一下他的成长背景，他有这种性格家庭造成。他成长的大环境造成的，我们就变不会执着在他那个言语表情，然后就会想，哎呀，怪不得，以怪不得三字待人，以学吃亏，一言律己呀，这个也是中恕之道。
以学吃亏，一言律己中啊，以怪不得三字待人，恕啊。所以可恶之人必有可怜之处。我们以怪不得去体恤别人，因为他一定有他的缘造成的。所以从因缘去看人，这个树道就容易起来了。他又不会突然变一个很不好的性格，都一定有他的因缘造成的。好，那我们很客观的来看我们这个世间呢，不管是我们的内在烦恼还是外在的诱惑啊，现在是什么情客观情况。师长常说呢，面对境界要清楚啊，其实就是对因缘能够很客观的看清楚，又不被这个境界所影响。夏莲居老居士有一段法语啊，提到呢，末法众生根钝业重，根性啊比较钝了，业比较重了。这个根比较钝了，我们不说别的，他替别人着想，可能100年前呢，大部分的人都懂。100年后呢，现在要找到常替人想的人都不好找啊。这就不是责怪啊，我们刚刚说因缘所生呢。100年前呢，大部分的人在我们神州大地啊，他一出生，他们家就70-80人了。少则70-80，多的话有时候超过100、100-200人都有啊。他是大家族啊，他世代同堂啊。他的缘从出生，他就不容易为自己想啊，他不会自私啊。那个环境就是这样啊，他就要为父母想啊，为整个家族着想啊。所以这个大家也要去观察因缘啊，为什么师长老人家这么感叹呢？我们这个对日抗战呢，在整个因缘里面呢，损失最大的就是我们的家，中国的家族啊，被破坏掉了。不容易再恢复了，因为人成长啊，他是需要环境的，他需要载体的，所以有听到啊，现在在马来西亚啊，甚至于是我们在欧美的同修里面呢，还有这三代同堂住在一起的。这个很稀有啊，这个要珍惜啊，要继续把它保持下去。因为啊，这个对下一代来讲，他孝道啊就展现在面前，包含悌道，兄弟姐妹这样的伦常关系。再延伸开来，堂兄弟、表兄弟都一起相处，
他就在成长里面，情义啊，恩义、道义，他就形成了。但是到我们现在呢，大家族啊，很少人熏习过，还是有，但就不是那么多了。所以人情世理啊，他没有学习的环境。所以我们今天遇到人家自私，遇到人家无理啊，不止不能生气的，怜悯啊，哎呀，我们祖宗有这么好的文化，他没有机会学习到。所以师长在讲《无量寿经》啊，多次啊，都会引到《无量寿经》里面的经文，其中一句啊，先人不善，不是道德。无有愚者，殊无怪也。殊无怪也，那这一句经文有没有入我们的心呢？真的入了，不会责怪他人了。哇，那少生很多气啊。会生气就是不能包容了，哎，生气就被境界转了，很严肃的问题啊，生气就是火烧功德林啊，这不是开玩笑的了，师长还跟我们引导我们算一笔账啊，我们现在有多少功德呢？想一下。上一次生气是什么时候？假如是刚刚上课前，那就麻烦了，要赶紧再来积功德了，都被烧掉了。所以法贵在入心呢，每一句佛法入了心，受用太大了。入的心，心境就变了。读书贵在变化气质。所以假如我们修学佛法，亲戚朋友都还没有人跟你说你变了，那这个我们就要反思反思。哎，我是不是一句法都没有入心呢？因为入了心，他会常常提起来。那常常提起来，这个心境就变了。相由心生呢，气质呢也会改变的。好，那我们成长背景不一样了。所以人替人想退了很多了，人情世理就比较不懂了，所以现在假如遇到这个爱你没商量的人甚至于强迫你中奖我常常遇到那个强迫中奖我以前听呢比方说师长在香港的时候有一天遇到一个同修一看到师长就跪下来磕头然后就说了老和尚你今天没有帮我圆顶我就不走了
这强迫中奖啊！啊，大家想一想，我们学中华文化啊，学佛啊，佛法是师道哎。哦，你看这个是，这是不是威胁了？我是啊。哦，但是我们听这个公案呢、啊，不要笑啊。哎，我们有没有威胁过父母啊？你不怎么样，我就怎么样。哎，这个假如啊，我们不是从大家族这培养起来，或多或少啊，有时候跟父母相处啊，还是会有威胁父母，让父母压力很大啊。这个都要从心源隐微处啊，去关照啊。好，我们都知道孝亲尊师是大根大本的，但是假如我们察觉不到习气啊，这个孝亲尊师的心念呢，还不一定提得起来，在境界当中不一定提得起来。啊，陈德现在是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你说这个当事人跪下来说这个话，你觉得他会察觉自己对老和尚不恭敬吗？他不一定能够察觉到啊。好像跟大家还举过例子，有一个同修，他说我就要念佛求生净土了，不吃饭了。哇，十几天呢、有同修看到这个情况呢，哎，写问题啊，问师长。师长看了，赶快指导，不可以这样，赶快停下来。哎，这一位同修啊，还是照他的意思。和人那个执着劲来了，连师长的指导来了，他还是固执自己的看法。其实我们听到这些个案呢，很震撼之外啊，最重要还是要反观。你说我没有这么做啊，那么强烈的没有。细微的会变强烈，会发展成很严重的固执。细微处我们不说别的，我们一言一行啊，有没有提醒自己，我要照师长的教诲。假如没有，那我们还是习惯随顺自己的想法、看法、说法、做法。我们不以这一些事例为戒呀、我们还是随顺习气，有可能我们也会发展成那么严重的固执己见哦。所以见人恶即内省啊。这个习惯很重要。我们假如看到别人错没有反观呢，我们还是很容易向外见人家过。所以好像上上节课啊，《论语》课，我们有举到啊一位大儒唐经川先生。说到了，需刻刻检点自家病痛，就是我们的缺点。盖所恶于人许多病痛处啊，若真知反己啊，则色色有之。其实，首先这一句啊，唐先生的教导啊。
我们还得要认同他，他才能利益我们。啊，他老人家用色色有之，就是或多或少都有啊，不可能没有。哦，那大家相信吗？色色有之哦。啊，我们不说别的了，你最生气的那个人，啊，每次想到他，心情就很难平复。当然要有警觉性啊。哪一个人你一想就很难平复啊，那你还是有放不下的事，那不能往生哦啊。啊，我们这个遇到念佛法门的人。终极目标啊，就是要往生作佛。哪一件事啊，会影响我往生作佛？那都不是一件小事啊，不是开玩笑的了，要很认真对待哦。啊，喜欢什么是留恋娑婆，讨厌什么也是留恋娑婆啊。所以不能你想到哪个人心情会起伏啊。那会往生不了的啊，因为那是情执在起作用，啊，爱真的心呢，在起作用了。哦，所以这个色色有之啊，是真的。啊，就像我前面跟大家也举到，啊，有一个同仁，他在骂另外一个同仁懦弱啊，他还骂了差不多10分钟吧，我看他憋很久了，我就先听他讲，啊，等到他休息了，稍微停顿一下，啊，我很认真的看着他，我说你就不懦弱吗？啊，因为他长得高头大马的，180公分左右啊，又很壮。我这么一问呢，他也愣住了，可能一下子也不知道我的意思。啊，接着我就跟他说啊，我说你假如不懦弱啊，你现在已经在大雄宝殿接受人家礼拜了。对呀、啊，我们假如不懦弱，没有退缩，勇猛精进，我们现在就不在这里搞轮回了。你看，我们很瞧不起、很生气的人身上的问题，我们难道没有吗？好，所以佛法是内学啊。我们一个从这个境缘马上反观，我们就得受用了。啊，你很生气的，转个念，别生气了。他犯的错啊，我有高度的警觉性，我一定不犯，自己就有受用了。哦，而你觉得对方懦弱啊，你好，你反观之后，勇猛精进啊，毫不退缩啊。有可能你就正己化人了，啊，那个朋友就被你感化了。我们为什么感化不了人？人家不服气呀、啊，啊，你批评人家，人家说你50步笑百步了，他是不服气了，啊，所以师长曾经面对一个学弟子啊。那个弟子也是很用心的请教师长，师长，我真的很不想见人家过啊，但忍不住啊，就会生气呀。啊，师长说了，你是不是真的很想改呀？啊，他点点头，我真的很想改。师长说：“你真的很想改，我才说啊。”
哎，这些对话都有我们的学处啊。真的很想改善知识才说，不然呢，我们也是折福报啊，浪费了善知识的时间跟精力呀。也是损了自己的福报了，哎，这也是一个处事的态度。人家肯给我们讲，我们要很珍惜、惜缘，这样就会感应很多金刚道友。啊，《论语》里面就有教导，啊，法喻之言，能无从乎？改之为贵。人家为我们好，义正辞严劝我们，啊，能无从乎啊？人家讲的对啊，也是为我们好啊。可是也不只是在听的时候说对对对，更重要是回去要改啊。这是对人家这一份成就我们心的回报啊，改之为贵啊。训语之言，能无悦乎啊？义之为贵啊！人家对我们的肯定鼓励啊，我们听了当然心里很欢喜啊。还要进一步想，我有那么好吗？不然有时候别人的肯定、赞叹，我们慢慢膨胀自己就不行了。所以悦而不易，从而不改，吾莫如之何也已矣呀！啊，吾莫如之何也已矣，意思就是孔子说，那我拿这样的人也没办法了。他听了人家的劝导，他只是是不改。啊，那他那个就变应付了，不然人家这么用心要提醒我们，我们还不去改了，而且当面都是，哎呀，谢谢谢谢，是，那这个言行就不一了，表里就不一了，所以学佛。最重要的，恢复真心呢？真诚是真心的本体呀！所以师长用五星啊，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真诚是体呀，清净、平等觉是自受用，慈悲是他受用，所以真诚太重要了。执心是道场啊，无虚假故啊，不能应付的。这一句是《维摩诘经》里面很重要的一句啊，执心是道场，无虚假故。我们学习经教，都是为了恢复真心哦。学问之道无他，这孟子的话，求其放心而已呀。我们迷失的真心啊，把它找回来。六祖大师也说啊，不是本心，学法无益有。所以我们每一句大乘经都是在帮我们恢复真心哦。假如我们学着学着这个经教拿来找借口了，给自己台阶下了，那这个经教
就很可惜了。但是我们能时时关心围绕，看到自己的心念、心态，哎呀，不行哦，我这个是合法掩护非法，不可以这样。哦，就好像佛门讲随缘呢，哎，随缘是智慧哦，不攀缘，也不会不负责任。可是，假如我们没有关照自己的心念呢？啊，自己是畏难退缩了，啊，还搬一句随缘呢，随缘呢？那你说这个经教不是让我们堕落了吗？所以随时要从根本修啊，根本就是自己的心念、起心动念呢。要很真诚对待自己，不能自欺呀。啊，我们合法掩护非法，我们的心念跟经教不相应了，我们不肯承认，还要找一个理由，找一个大乘这个佛法的说法，那就自欺。自欺的言语出去了，就是欺人了。哦，所以《论语》这一些教导啊，我们怎么立身处世啊，这些基础其实都很重要。我们假如人做不好，要做佛，不大可能。所以学佛啊，就是学人情世理，这是李炳南老师说的哦。不懂人情，不懂世理啊，是佛呆子了，哦，会伤天害理啊。哦，这李老讲这个话很重哦。哎，我们不懂人情世理，严重一点呢，做出来的事啊，造成政府的不理解。啊，造成人群的恐慌，那这不是小事情吧？啊，你说学了佛了，家庭呢，不负责任呢？啊，他误会了，我什么都放下了。啊，放下是心上放下的，不是事上放下。事我们还有伦常本分呢，结果跑掉了，谁也找不到他了。你说这个当地政府一听呢，会不会担忧啊？哎，我们一些说法也太过强调，会不会造成人心的不安定？这个都是为官者他们很关切的，我们能体恤到吗？哦，所以人情世理里面最重要的要替人想啊，可是我们一执着起来，可能就关照不到了。啊，这样很可能让社会大众啊理解不了学佛的人呢、啊，这个就是不懂人情世理了。啊，就像刚刚跟大家提到的例子。你看，一见到老和尚跪下来，你今天不帮我圆顶，我就不走了。哦，人家师长遇到这样的境界，啊，他对跟对方说了：“你不走，我走啊！”啊，这个假如是我，我情执太重了。假如这个人这么跟我讲，我就卡住了啊。啊、哦，这功力差太多了。你看老人家没有障碍，你不走我走。
哎，刚刚第二个例子啊，他就一直念了，也不吃饭了。哎，这个继续下去呢，你说当地政府会怎么看呢？那甚至于把你的团体给你理解成邪教了，没法理解啊。哎，真的哦，幸好是当地政府出面了，他才没有这么继续干下去呢。说实在的，他这样继续干下去，到底是饿死的还是往生呢？谁能说啊？哦，所以我们这一两代人呢，哦，没有这个大家庭的环境锻炼呢，真的光是要去掉一个自己的固执啊、自私啊，真的都不是一件容易事，这是大工程了。哦，大家可能想，我现在讲这个跟升灌顶阶有什么关系啊？啊，有关系的啊。我们客观的程度就是这样啊。哎，我们还有这些固执啊、自私啊，可是我们还要弘护正法嘞。你说每天没有佛菩萨给我们灌顶加持，我们每天去弘护正法，是在弘护还是在破坏啊？那个习气一现前，那怎么弘护正法？所以不能一天不持无量寿经啊。哦，那可能我这一句话讲完，有人生烦恼了。哇，持一部经要40-50分钟啊！我现在工作很忙啊。好，那最起码第六品啊，第六品啊，每天早课持一下第六品啊，晚课32到37品啊，32、37教我们持五戒呀，持戒念佛。啊，持戒很重要啊！为什么？因为持戒的目的啊，是得清净心呢，心净佛土净啊，我们要往生净土，很重要的是要从清净心下功夫啊。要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啊，《无量寿经》为什么说善护口业，不击杀他过，把口业摆第一？啊，一般是身口意。啊，为什么《无量寿经》把口摆前面？因为我们每天不知道要讲多少话。我们言语不以不妄语不两舌不取语不恶口，啊，来时时警惕自己啊。那个言语一定啊会扰动我们的清净心，清净心就保持不了了。你看一谈论起来，啊，愤愤不平，啊，谈论起来。哎，人家家里的是非人我，私事都调出来讲了，这言语就有伤厚道啊，有伤清净心呢、啊。所以我们对自己、对环境越了解了，啊，我们现在真的是末法众生呢。根钝啊，不能替人想。业重啊，刚刚是跟大家谈这个根钝的，我们就举一个替人想就好了。
所以陈德也有遇过啊，就是孩子带来，就在我面前，我的孩子就交给你了啊，我这是强迫中奖。所以我们处事的时候啊，真的，我们说见思烦恼是六道轮回的因呢、其实更要受用的是呢，我每一个念头啊，有没有见惑、思惑在里面？常常都是我的看法做主，这就见惑了。私货最严重的私货，自私自利、我们在每个当下有没有替人家考虑？假如有，那就不会强迫人家中奖了。都是给人家方便的，不是给自己方便的。看起来，我希望我的孩子以后弘法，所以就交给你了。听起来理由好像也蛮对的、你看，我把我儿子都贡献出来了，女儿都贡献出来了。大家要知道啊，我们的孩子能不能弘法立身呢？首先第一点，他能不能替人想啊？他都不能替人想了，他能弘法。所以我们要培养一个出来利益众生的下一代，首先我们的身教很重要啊。所以我们的法要落实在哪？在当下啊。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啊，这一位同修跪下来，就要师父帮他圆顶。圆顶要干嘛？圆顶要披如来袈裟，要弘法呢。在当下，我们就没有替老师想，还强迫老师。那圆顶要干什么？人人弘道啊，非道弘人啊。道怎么弘的？我们的一言一行都把经典做出来，就在弘道了。假如这一点我们没有体会得很深呢，就会着相了，没有往内啊，就往外着了。哎呀，我现在多讲一些课啊，很多人来听啊，大家就受益了。他强调只是把经教讲给别人听了，不是自己做出来啊。我们都有遇过讲课的人了，人家来欢欢喜喜来护法了，结果一护，每天要坐计程车，那费用一天 不少啊。结果一讲，又讲得很长，要人家护两三个月，最后人家家庭吃不消了，最后都不敢再找他了。你说我们一个弘法的人，叫人情事理替人想都提不起来，怎么弘法？那会恼害众生呢，甚至会让人家对佛法失去信心呢。所以我们有一位家长啊，他也在护念他的孩子学传统文化学佛啊。那孩子都讲到我以后要弘法立身了。他母亲给他一句护持，你现在不要跟我唱那么高的调，什么弘法立身，
你现在成熟一点，现在马上当下能够去替人着想，这个比较重要啊。哇，这个同学福报很大，有这样的父母给他护法。你说多少父母一听他要弘法利生，高兴得不得了。这么一高兴啊，不冷静啊，去观察，孩子是嘴上讲的多，还是心地的功夫下的多？父母老师看不出来，怎么护啊？所以成就一个弘护的人才啊，在这个时代啊，真的是大工程。就像夏老说的，末法众生根钝业重，外魔内障无人不惧啊，外在的诱惑，哇，那比100年前的人不知道多多少倍啊，光是一只手机啊，哇，那就不知道比古人多多少了。内障啊，内在我们成长过程所养成的自私自利、贪嗔痴慢，比100年前也重很多。好，所以师长曾经说，我们这一辈的弘法，比他老人家难10倍、100倍都不止。后来看到夏老这一句法语，说：“哎，师长讲的已经很客气了，10倍、100倍不止啊。好，我们外在的诱惑算10倍啊就好了，不止啦，但我们算10倍就好了。啊，内在的烦恼比100年前的10倍就好，内外乘起来就100倍了。”我们现在要弘护正法，警觉性要很高啊，不能随顺习气啊，不然呢，本来很好的缘可以积功累德 啊，别人要做，有时候还没这个机会呢，我们有机会啊，是来积功累德，可不能变成造业了。而且呢，这个业啊，都跟团体有关啊。我们随顺习气了，可能造成弘法的团体啊内耗呢。啊，我们随顺习气，可能造成弘法团体的形象哦受影响。可能造成大众啊信心受影响啊，那绝对不是我们愿意这样的啊。可是我们假如警觉性、自我关照不够，那很难避免了破坏正法的形象了啊。所以真的不忍心啊破坏正法形象的人呢、啊、一定很愿意接受别人提醒，因为不求有功啊，但求无过啊。哦，所以这个调伏啊习气啊真的要下大功夫啊！啊，所以儒家第一个就讲格物啊。哎，我们现在要克服的，常常啊抱怨人事物，
这就心量太小了。我们得要提关照关照自己，会不会常常有怨气呀？那假如常常有怨气呀，那不造业就难了。要扩宽心量啊，就没那么多怨气了。也很容易啊，给自己找借口。别人提醒什么，那个解释啊，找借口都变习惯了，最后人家也不愿意提醒我们。本来有很多缘想要帮助我们，结果就是因为这一个习性，什么都要解释。所以我们得要客观的能看清楚自己，这自知啊，自知之明啊，那我们进一步才能对治啊，我们这一些习气，都看不到了，那就习气使然，浑然不知啊，就会顺着。而且顺了以后啊，它会增长哦，不进则退啊，它还会继续增长。所以外魔内障无人不惧啊，邪多正少，退易退容易，进难，要进步很难。若多无苦啊，忍从何生？会有很多境缘呢。我们内在在贪嗔痴扶不住啊！其实这些境缘也是在提醒我们，我们内在还有这些习气。就像我们觉得哪个人让我最生气呀？那可能是极乐世界来的善知识啊！我们有眼不识泰山呢。他很提醒了我们最严重的问题。刚刚好像跟大家还提到了，这一位同修问师长，他很想改。师长说你要改我再跟你说啊。后来师长就跟他说了，你以后呢看到谁的过失呢，你就告诉自己是我做的不够好，不能影响他。哇，那这个每个你看了会生气的人都变成真善缘，是我做的不够好，我还不能影响他。不止不生气了，转成一种愿力，转成一种责任，我要做得再好，影响他。看到人家不笑，我做笑给他看。不要生气了。看到不替，我做替给他看。看到他不忠不信，我们把忠信演给他看。无理无义，我们把礼义做给他看，把五伦八德演给他看，所以一切皆考验呢，看而怎么办呢？对镜若不是，须再从头练。这一位我们最不顺眼的人，很可能就是来成就我们，把这个嗔恚心啊能够调伏的。我们假如看不懂了，那就需再从头练。从头练可能又要去轮回了。
这个轮回啊，不能再搞了。啊，所以借彼魔恼，兼我愿力啊，只要将猛，不怕贼强啊。啊，这个将要猛啊，很重要，很重要的，就是师长常常说的“善财童子，勿食三餐”。哎，就是我自己是学生，一切人事境缘都是老师。这个心念就能保持在正念，啊，就不容易被境界影响，见人恶都能及内省了。那逆境恶缘呢，都有受用处了。好，那刚刚一开始跟大家讲万法因缘生呢，我们也要了解自己所成长的因缘，了解他人所成长的因缘。所以我们现在我们自身要扶助烦恼习气都不容易，我们得呀，每天接受佛菩萨的加持才行啊。那最好的方法就是持这一部《无量寿经》啊，这就身灌顶阶啊，真的不求加持啊，要扶助习气啊，啊，成得自己的程度是不可能。所以大家再忙啊，不能不持经啊。好，夏莲居老居士很慈悲啊，别人的进修解药，怕我们时间太少啊。啊，他们都是好人做到底啊，送佛送到西啊。所以李炳南老师还说啊，忙到纵使啊没时间睡觉了，还得定课不能断了。啊，这个都是过来人的教导，这个真的都是很慈悲啊。这些教诲啊，我们都不能划过去呀。啊，只要定课不做，经不持了，状态就会越来越差了，而且会恶性循环。哎，今天没有做了，接着明天就后天也没做了。那这里师长跟我们说，我们把这个经啊从头到尾念一遍，不但是释迦牟尼佛为我们灌顶，阿弥陀佛为我们灌顶而已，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给我们灌顶一次。好，我们学习过了，但是我们还是如如不动啊。这个如如不动不是用在这里啊。如如不动是用在面对境界不起心不动念啊，不能被境界转的如如不动啊。那面对师长的教诲不能如如不动啊，面对师长的教诲我们要依教奉行。好，所以我们一起研讨师长1994年的讲记啊，就是为了将他老人家的教诲啊我们了解清楚，然后去落实它，这是我们研讨的目的了。研讨的目的可不是求知欲哦。我们看看这个字，求知欲啊还是一种欲望啊。
一种学习的习惯。修学一定要解行相应，我们才能提升境界。求知欲的一种学习态度很难提升境界。这种心境一学，学一辈子，学到佛教的名词术语而已啊，学到皮毛而已啊，不能深入了。哦，那受菩提记，师长这里提到了，那无量寿经就教导我们同名妙音如来啊。哦，所以这一部经也给我们受记了。这个妙音就是这一句万德洪名啊，净念相继啊，兜摄六根，我们能这个妙音能净念相继，就不假方便，智德心开了。啊，所以我们直下承担啊，我们同名妙音如来，所以这一生是决定要往生，要成就啊，所以师长的皈依证啊，我们的法名啊，就是妙音了。好，那我们看接下来。未教菩萨做阿舍里，师长在这里讲到了这个阿舍里是鬼犯师啊，好，鬼犯就是他的言行啊可以做我们的榜样，做我们的模范。那我们现在是受持无量寿经了，那这一句经文我们一读啊，未教菩萨做阿舍利耶，那我们得做孩子的阿舍利耶，鬼犯师啊，我们得做学生的阿舍利耶，我们得做跟我们一切有缘众生的阿舍里耶，有这种心境呢，是请佛住世啊，请自己啊，做众生的好榜样，因为我们是要行菩萨道啊，所以菩萨四德啊，威仪住持有则德啊。这个威仪住持有则德跟未教菩萨做阿舍里相不相应啊？很相应啊。好，而且劝化众生柔和直直摄身德，言语柔和，好，而且要随缘妙用啊，随每一个缘，我们刚刚提到不能被境界转，不能遇到境界我们生烦恼了，那就妙不起来了。随每一个缘，我们不情绪化，我们都很安定很理智去处理事情，去面对事情，不能迁于意气，不能基于意气，不能迁于感情哦，不能计较人我，不能沾顾得失哦，不然就陷到事情里面去，妙不起来哦。所以这个妙不被境界影响，师长教诲的，而且这个妙都能以大局为重，
就不会感情用事了，不会意气用事了。那普待众生受苦得啊，要很有耐性，待众生苦。还有护念亲戚朋友，不辞劳苦。啊，当然也不能攀缘了。真的有这个缘分啊，自己再怎么辛苦啊，哎，能甘之如饴啊，哎，只要他能有一点受用啊，收获，自己都很愿意。好，那我们接着看呢，常习相应，无边诸行。这个相应啊，就是自己跟境界啊，彼此相契相合。我们对于所观的境界啊，跟自己的智慧啊，内心的智慧相应。啊，这个叫境智相应，外在的境界跟我内在的智慧相应了。啊，比方说我们都念照见五蕴皆空啊，啊，我们以这一句法来观境界，我呢照见五蕴皆空，就度一切苦厄了。确实师长也是总结大般若经十二个字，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那是照见五蕴皆空。好，那这个就是我们跟这一句照见五蕴皆空相应了。那我们是不是真的相应呢？那这个自己要勘验了。比方说我们常常听经觉得哇很有法喜啊，但是一遇到境界就被境界给转了。那这个自己的心跟境啊，就没有跟经教是相融相应的。比方说我们说照见五蕴皆空了，可是我们的奖金钞票少一点呢，我们就很不高兴了。或者付出很多呢，人家没有赞叹呢，我们就很难受了。那 这一点事就能影响我们，那我们的心境就没有跟照见五蕴皆空啊相应了。所以这个相应两字很重要啊。其实师长在这一部经的讲解多次都提到，这个我们要把无量寿经的这些教诲落实在生活工作处事待人接物，那自己就跟整部无量寿经相应，无量寿经就变成自己人生的剧本了。那是不是就是落实的这一句常习相应，无边诸行啊。那因为这一句是密法，所以黄念祖老居士在
无量寿经白话解里面提到，这个相应从密法来看，叫三密相应的。身结手印，口诵真言，心呢意呢，所缘的是般若智慧，这般若是真心本有的智慧啊，这个叫三密相应的。其实师长都有指导过我们的起心动念一言一行都要随顺经典的教诲，这样才叫相应了。身口意跟佛的佛菩萨的身口意相应了。那三密相应是密法所以密这个密宗又称相应宗它能够极深成佛因为它的修学方法是三密顿同如来的三密所以它是快速成就的方法那我们念佛就是从语密下手。身语意我们从这个语下功夫。而真的兜摄六根净念相继这个是从口诵真言这一句阿弥陀佛。那就是真言阿字就出生一切陀罗尼了一切陀罗尼出生一切诸佛了所以这句阿弥陀佛是禅禅中之禅了密中之密了所以佛在经典里面说阿弥陀佛是无上深妙禅我们都不怀疑这些话兜摄六根净念相继得三摩地是为第一但是入了法身的境界就靠这个兜摄六根净念相继就成佛了所以从一密成了其他两密自然相应了这个是黄老指导到的当然我们讲这个我们自身呢不轻视念佛法门我们跟大众宣讲 这个内容让大众也不要轻视念佛法门那当然首先是自己的信心呢虽然这个法门义理确实是奥秘唯佛与佛乃能知可是我们信心呢很坚定信心很足我们念这一句佛号那个功德力就不可思议了所以我们看道场里面老阿公老阿婆他那句佛号都绵绵密密都不断这样的修行人呢可能就是这个道场的宝了的诸佛护念龙天善神永护了所以这个佛经语声这每一句甚至是这个词我们都不能划过去
相应很重要啊。好，那成熟菩萨无边善根，这个善根，我们看用这个根字啊，它有呢，要深固，扎根嘛，根要往深处啊，延伸，啊，就立得稳了，啊，有深固的意思。那根是能生呢，也有生善的意思，因为善生了，福就会到了。那有善根呢，啊，慢慢就会结果了。好，所以啊，就是为了要圆满佛果，啊，要成就道业，所以要不断增长善根呢。所以《阿弥陀经》里面就有讲，啊，要学修学五根五力，啊，七菩提分，八圣道分。所以这个有根呢，啊，这个非常重要。好，那什么时候？啊，在增长他人的善根呢？啊，成熟菩萨无边善根呢？啊，我们什么时候在成熟自己孩子的善根？啊，自己学生的善根？啊，自己亲人朋友的善根呢？啊，我们假如有这种心境呢，我们就在转经呢，就在转这一句教诲了。我们就是把这一句落实在生活、工作、处事、待人接物。啊，所以师长说，整部《华严经》总结成八个字。学为人师，行为示范，这是华严经的精神呢。其实是不是就是这一句为教菩萨做阿舍离，常习相应无边诸行，成熟菩萨无边善根。所以师长这里有讲的啊，善财童子五十三参，实在讲啊，就是这四句的展开了。那假如我们首先呢，展现我们自己就是善财童子啊，我们在一切境缘呢。我们的态度就是只有我是学生，其他都是老师。我相信啊，接触我们的人都会感动啊。他一感动啊，他就想效法，这就成熟菩萨无边善根。我们的一言一行就把他的善根呢调动出来了。好，那我们看下一句是无量诸佛啊咸共互念，好，这一些与会的大菩萨们，他们的
目的呀、是带动众生呢修普贤行啊。好，所以这一品叫德尊普贤，啊，贤共尊修普贤大师之德。啊，不止他们修普贤行，他们透过自己的言传身教啊，带动一切人，啊，修普贤行。那带动大众修普贤行，好，那这些有缘的众生呢，修普贤行，都得无量诸佛啊，咸共护念的。所以普贤行呢，非常的殊胜的，啊，能得无量诸佛咸共护念。所以普贤行是普贤王菩萨，菩萨不修普贤行，不能圆成佛道。所以我们的心行呢，一定要跟普贤行相应，就能得到无量诸佛不可思议的加持。我们跟大众啊介绍这一本《无量寿经》，都会感觉有非常明显的加持啊。这个我们要自己去体会的，越体会这个信心呢就越提升了。包含我们跟每一个亲戚朋友谈话，我们都很珍惜这个缘分，我们都是广修供养，去跟他谈话，去了解，礼敬诸佛，了解他现在的苦在哪里。我们现在的人生活不容易啊，心有千千结啊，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我们真的很珍惜缘分，有谈话的机会，能关心，能了解，进而以相应的佛法传统文化来帮助他，因为传统文化是法药啊，佛法是法药啊。以诸法药救疗三苦啊，我们前一句呀、以诸法药救疗三苦，接着才是升灌顶阶受菩提记呀、所以诸位同修啊，我们刚过完春节呀、这一年一度春节，亲戚朋友都聚会啊。不知道大家的法会开得怎么样啊？以诸法药救疗三苦啊！有没有哪一个亲戚朋友是因为春节聚会跟你一谈话，解了他心中的疑惑啊，或者是心中的一块石头啊放下来了？那我们跟人谈话就是普贤行。这佛法就是生活，就是工作，就是处事待人接物。那你在讲的时候啊，就得无量诸佛咸共护念。那个听的人呢、
也得无量诸佛咸共护念。哦，所以这个都要我们自己去力行啊，就会有那个感悟。哎，今天跟他讲话，哎，怎么讲得这么顺呢？啊，我怎么会有这些灵感呢？啊，那个都是不可思议，无量诸佛啊，咸共护念。啊，用我们的真心去感应啊。诸佛菩萨都是同体大悲啊，这一点我们不能怀疑啊，所以我们肯把身体借给佛菩萨用，诸佛菩萨的同体大悲的加持就到了啊，都是希望每一个众生呢，赶快能够离苦啊，得乐啊。哦，那今天啊，时间到了，啊，我们最后看啊，有没有哪一位同修啊，愿意分享一下啊，在过年期间啊，跟亲戚朋友交谈啊，我们用啊，以诸法药救疗三苦啊，跟啊这个亲戚朋友啊。有做法供养，好，我们要把法供养变成习惯。哦，当然哦，这个法供养变成习惯了，也要懂得人情事理啊。好，不能一开口，都是道理了。哦，这个人家一听很有压力啊。哦，这个人情事理啊，也我们也都要很用心去体会。好，就像要用四摄法啊，要布施啊，要爱语啊，要关心的话，鼓励的话。然后呢，赞美的话，啊，因为我们先肯定他，先美其长，啊，先美其长，他心很欢喜啊，他被肯定了，啊，待其心喜，则善言易入，啊，你很真诚的去肯定他的长处、优点、付出。他有被理解，有被鼓励，哎，他觉得你是为他好，啊，你接下来，啊，的一些护念提醒，他就会觉得你都是为他好的，容易接受了。啊，假如一看到对方，哎，真的有些话真的要好好跟你讲讲，啊，他一下子。神经就比较紧张了，所以这个都要调剂人情啊，在发明事理啊。刚刚一开始，我们说我们啊没有在大家族锻炼过啊，所以这个言语我们要多留心啊，要先调剂人情啊，之后再来。护念对方，啊，出言要顺人心。那能够啊，一开口就先肯定别人了，而别人听了也不会起鸡皮疙瘩。啊，
不然，假如我们的心没有到位，好了好了，你别夸了，别夸，你到底要给我讲什么？说吧。好了，不是变成套路啊，但是真的要发自内心啊，肯定、赞叹对方，这个最重要的还是我们平常都是把别人的付出啊放在心上，一点一滴我们都没有视为理所当然。我们真这么用心了，那怎么可能亲戚朋友跟我们关系这么近，互动那么多，我们心上没有人家的好，没有人家的付出，不可能的。怕的是呢，我们都盯着人家的不好啊，心里面都没有放人家的好跟付出啊，那个称赞起来就很不自然。哦，所以假如我们今天要称赞别人，都不知道要怎么称赞，找不到了，哎，那个也不是对方的问题啊。哎呀，回过头来，哎呀，我太容易看他的，放他的不好，他的好我没有放。哦，所以普贤行是只有赞叹的，没有批评。我们也行共尊修普贤大师之德啊，那我们的心呢，只放别人可贵之处只放别人对我们的好，哎，只放别人对团体的付出，哎，这个在末法时期太重要了。见人有微常可取，小善可入啊！在赞叹他甚至随喜他去成就他，这个很微妙的。人一点点善，你都肯定，你都随喜，你都成就他。他的不好，你都不放心上，也不去讲。人的良心就因为我们这个态度唤醒。哎，我才这么一点点好。他就这么肯定我，我这些不好他都不说，让人的惭愧心自然流露。惭愧心不是我们讲道理讲到让他出来啊，是我们的行为啊，自然让他升起来。善根哦，不是强迫出来的哦，是。自然流露，所以我们想一想，这个夫妻关系，他的不好我们不放心上，他的好，我们常常都能提起来，不轻易就讲出来，真的。对方就不好意思了，所以这个实验呢，不好意思，我现在做不了这个表法很重要这个夫妇和乐啊，社会安定的大根大本这个就留给诸位了陈德已经出家了就要努力做出家的榜样大家是在家的话。做在家的榜样，我这个话呢，也是请转法轮，请佛住持请大家来表法了。好，那今天跟大家交流到这里看有没有哪一位同学分享一下您这个法会开得怎么样？过年期间呢，好，可能是大家考虑啊，有些地方时间太晚，
让大家早点休息哈。好，那今天就跟大家交流到这里啊。好，谢谢大家。